咱们麻将界可是人杰地灵，欢迎你们别闹了，行不行？把裤子，你让我穿一身更。妈，喊爷爷都没有用。 你把这两个鸡蛋带上吧。关不关鸟鸟，再合适之后，让他父母。你叫关关居居。我就喜欢那女孩。小小，你倒是再回来，让奶奶看看呢。你说你姐昨天晚上到水房给小倩见面了。我不知道。你坑说的。我不想见你笑。什么？我想见你骗我。你能不能？ 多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也一定会改变。我只希望我们两个能够一直陪着对方。也许真的有些守护是需要一些距离的。小小，明天我们一起上学吧。等一等，谢谢谢谢。我还是想用我能做到的，一点点靠近他。再不赶紧，等着扑街呀你！ 人是会长大的，也是会变的。你别喝了，我不想你受到伤害。我还是放不下。有些事儿是住在心里面的，永远也搬不走的。啊、对不起你，你这是在拿你自己的前途。 你开玩笑啊！滚！我叶总总绝对不会让任何人伤害马小姐。这是一个最好的时代，你也该改变你的承诺，请你恢复我卧底警察的身份。 谢谢大家。